三。我听说啊，哎，不要担心，只要负责接电话就好了。哎，房东赖我说今天有新房客住进来耶，会不会太突然了？对啊，哎，都不用先通知一声哦，男生女生都不知道，万一八字跟我不合怎么办？你太夸张了。工具人开门。哦。哎，新室友。啊，新室友好。哎，坐啊坐啊。嗨，你好，我叫郑可强。暂时会是你们的新室友，哦，为什么是暂时哦？因为我一个人从中部上来，人生地不熟的，房子的环境也不知道怎么样，台北的物价又很高，东西也不知道好不好吃，人又很多，搞得我每天都很焦虑。我很喜欢唱歌啊，喜欢到处走到处唱这样，所以我不知道自己在那边会住多久啊。可强，话讲那么多，口一定很渴了哈，哦。来，我们这里有水。谢谢谢谢谢谢。水。其实我来台北最主要的目的是参加一个比赛，叫森林之王。我原本以为我会得冠军，不过后来才得第五。我在节目上面选了一个动物勉励自己，叫做乌龟，想说可以一步一步的这样持之以恒走到终点。不过好像也没有什么终点不终点的。哎，你们可以帮我一下吗？啊？我想倒立，然后帮我把脚这样翻起来。哦。谢谢谢谢，一二三。我听说啊，想哭的时候，只要倒立，眼泪就不会流出来了。啊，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谢谢谢谢谢谢。我刚刚看你从进来就一直在消毒，你是不是处女座的啊？我跟你说，星座老师说啊，处女座的人在年底会遇到一些瓶颈哎。不过你可以带一些绿色的东西在身上，这样就可以改运哦。你不要不相信哦，那个星座老师真的很准。而且啊，我最近直播的时候人气不好意思哈，哦，我们家小公主最近脑筋有点怪怪的，不知道是什么。干嘛啦？不好意思，我们前室友房间还没整理，就是这几天可以睡沙发吗？哦，没事没事 ，OK 的，睡两天沙发 OK 的 OK 的。哦。你怎么了？他怎么会突然这样啊？你说话啊，你说话嘛。可强，你在干嘛？我想倒立。阿飞，出来帮忙啊！哎，可强，过来一下，在这位置。哎，坐这位置，蹲下来，等下你的腿往后可以倒立，倒立的感觉。想干嘛？我靠！你在干嘛？不好意思，我刚做噩梦，梦到自己喉咙哑了。哦，没有关系，喉咙哑了吃喉糖。歌手怎么可以喉咙哑呢？歌手。哎，我一直都没有一个地方可以让自己圆梦。啊，我昨晚安哥，他最近开了一个新的节目，歌唱节目，专门帮喜欢唱歌的人圆梦，你要不要去看看？有趣，有机会。是假的啊！哎，好哎，好哎，谢谢呢，谢谢。不会，我帮你问一下。那个不好意思，我叫郑可强，是那个阿飞介绍我来的。哎，你怎么穿绿色的衣服？阿飞没有跟你讲我们现场背景拍 key 吗？没有哎。啊，算了，时间有限，赶快就定位，我们要准备录影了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哎，不是不是，再站过来一点。好，对对的，很好。好，先来准备了哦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。世界末日那天，我依旧想继续唱着。